板走上台，高高兴兴唱起来，竹板打得啪啪响，咱唱唱庐阳好时光。一早起来你有好饿，小马早扁吃水落馍，十把长的大油条，红乎乎的辣椒酱，土豆丝儿，茶叶蛋，油茶豆浆你随便选，皖北口味你不习惯，阿胜哥的就尝尝看，早点吃得好，哎，一天精神好，单位再动你往西跑。谁搞的？吃太饱消消食，早饭要吃好，午饭要吃饱，大老刘炒饭，007的牛肉面，不把你吃撑都不算完，一盘炒饭一碗面，吃的后背直冒汗，吃完喝完你不走，一把拉住老板的手，大哥啊，我后悔啊，自己没来钓吃午饭，我如同白活了几十年啊。辛苦苦忙一天，满饭没酒那好伤蛋，白酒不照咱搞啤酒，肾都不喝你太肘手，红棚子的快炒，李大姐的水饺，但是边喝边扫，一场搞完你别慌跑，盐北肉串和七八叉烧烤，别怕回去晚，家庭搞内战，老板再搞几个菜给我嫂子打包照。火车跑得快，全靠车头带，人要生活好，吃饭得吃饱，庐阳美食多，吃得好快活，吃好喝好一整天，明天工作咱加油干，幸福生活靠奋斗，努力打拼咱别停手。